亚洲影展各国代表100多人今天上午原定9点半到故宫博物院参观，一直延到10点40分才到达，因为事先没有联络，秩序比较乱。各国代表分英语、日语两组，由向导解说。他们看了甲骨文、铜器、瓷器和玉器等，对我国历代文物收藏的丰富非常赞佩和羡慕。许多外国团员对玲珑透剔的玉器更是看得流连忘返，更有许多团员向印尼的代表敬仰故宫前厅的国父铜像，特别在铜像前摄影留念。他们参观了1个多钟头才离开故宫博物院。